审还没有结束吗？左丹还没有来报，也不知道顺不顺利。唐塞尔、夏寻他们都没事吧？还有子期，不知道现在怎么样了，有没有受伤？连自己心爱的女人都保护不好，西门庆啊，西门庆！任凭你平时嘴上说我多爱她，但如今一点忙都帮不上。会没事的，我相信他们一定会没事的。夫人，饭菜已经准备好了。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没事。唉，我们先吃饭吧，吃饱了才有力气接着战斗。我吃不下。谢谢。你最近也累了，得好好休息。夏寻现在这样，我又怎么能够安心的去休息呢？夫人，夫人，大人，怎么样了？情况如何？果然不错，彭大人落在陈玉南手中，被关在诏狱。据他今天上堂的样子来看，没有受什么严重的皮肉之苦，大人大可放心。我相信，下次审理之后，陈玉南没有理由再关押彭大人了。好，没事就好，没事就好。别担心了。南镇抚司彭子奇，回答本官，你可知道你们彭家何时开始和凌霄帮有来往？从我记事起，我们家和凌霄帮就没有任何来往。那也就是说，以前有了。祖辈们的事，哪容得了我一个小辈来干预？就算我们彭老太爷和凌霄帮帮主认识，那也是在我生前，或许更早以前。现在早就没有了联系，拿一桩陈年旧事来怪罪我们家，下官实在是不服。彭大人，咱们同为锦衣卫，于情于理，我都不忍看到您在牢里继续待下去，您也不能习惯吧？哼，我无所谓。那本官再来问你，辅国公有没有包庇你们彭家和凌霄帮的关系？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？我们彭家清清白白，辅国公又哪来的包庇一说？犯人押下待审，会堂。恭送大人。走。辅国公，还得委屈您在香林寺多住些日子。大人，看今天这架势，情况不妙啊！唐塞尔灵堂改口，彭子期什么也不肯说。看来，我今天晚上得找他们好好聊一聊，尤其是这个彭子期。彭子奇，这个人的性格我最了解。他就是块硬骨头，只要他不愿意说，我们什么办法都没有。我敢断言，彭家和凌霄帮一定有关系，夏寻也一定知道内情，我们没有冤枉他。皇上让督察院敲锣打鼓查这个案子，分明就是不相信他和凌霄帮有关系嘛？未必。此事涉及谋反，没有皇上不在意此事的。皇上还是燕王的时候，仅仅听说朝廷派人送信给世子，让他献城，就立他为王。仅仅是听说，他就对世子动了杀机。江山社稷、权力地位面前，父子尚且如此，更何况是君臣？大人的意思是说，咱们给他炮制一些证据？现在已经太晚了，如果早一点的话，还可以动动手脚。夜长梦多，此事咱们拖不得。要不我们找程英大人通融通融？陈英，陈英的督察院和我锦衣卫都是替皇上查文武百官的，一块饼就那么大，
陈英分的多了，我们分的自然就少了。而且这件事是我们锦衣卫查出来的，凭什么让他们白白占了便宜？唉，我有办法。夏雪，你一定要小心，他们是有备而来的。我觉得这一关我是过不去了。是我家娘子厉害，是啊，回陛下，王子妃喜欢就好，本王就喜欢王子妃这样。子琪，我不想黄泉路上一个人孤零零的，你就可怜可怜我，嫁给我吧。之前在双鱼岛的时候，性命攸关的危急时刻。我要不是一直想着只要能撑过去就能娶你回家当娘子的话，我早就掉头走人了。我为了你豁出性命去壮着胆子去当你的盖世英雄，如今好不容易成功了，难道你想不认账？你这叫始乱终弃。我要活下去，我不能放弃。出事儿了！什么事儿？大伯恩寺本月即将竣工，一场大火烧了半座庙堂，前功尽弃呀！这皇上知道这事儿吗？这要是赶不上孝慈高皇后的忌日，只怕会龙颜大怒啊！哎呀，说的是啊，这次啊，不知道有多少人又要掉脑袋呀！我来告诉你们吧。皇上原本是不愿意用那些人的，因为他们本身就是普通的农民，根本就不懂得建筑。可是辅国公夏询
却依然坚持要这样做。哼，大家应该都心知肚明了吧？皇上驾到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众卿平身。谢陛下。父皇，大报恩寺起火，儿臣甚是痛心。这是对孝慈高皇后的不敬不重。儿臣认为，必须严惩那些负责的人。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负责人是夏洵吧？父皇，关于火灾一事，儿臣从昨晚听到之后就一直在担心。儿臣原先所忧虑的一切，到今天都一一成了事实。所以有一些话，我不得不说。儿臣认为，关于大火一事，一定是有人蓄意而为，制造事端。他们想加罪于辅国公夏洵。现在正值凌霄帮一案审理的关键时刻，可偏偏他就这么的巧，是不是有人嫌夏洵所趟的浑水还不够多？由此，我们是否可以证明，凌霄帮一案其实也是有人想蓄意加罪栽赃于辅国公呢？臣也觉得，这着火的时机似乎过于凑巧。很有可能是辅国公的党羽为了自保而自污，这正好说明辅国公胆怯、心虚，铤而走险。笑话！辅国公一向光明磊落，为人正直，清者自清，他有什么可胆怯的？如果他真那么磊落，怎么会和凌霄帮扯上关系？这件事情现在还没有查清楚，你就不要胡言乱语，妄作定论。都吵完了没有？大报恩寺着火，辅国公夏洵确实有督察不力之责，但这几日他未在现场，这也是事实。此案交给大理寺，给朕查出来真正失火的原因。如若真是无意中造成的火灾，那就当我为孝慈高皇后积阴德了。但若有人故意纵火，给朕查出是谁，格杀勿论。退朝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皇上，怎样？奴才仔细检查过了，火是从庙墙的内侧先燃烧起来的，因此有人故意纵火的可能性比较大。不是可能，而是一定。你说，这火是想要夏洵死的人放的呢，还是想要夏洵活的人放的？回皇上，奴才不知道。好心机啊！不管朕做出如何反应，都会被有心人加以利用。穆恩，奴才在。传旨督察院，凌霄帮一案，7日之内必须给朕审出个结果。
是。你说什么？大报恩寺着火了？皇上如今怀疑是夏巡纵的火。有没有确定？在下现在并不知道，只是今天下朝之后，有不少官员在议论，说辅国公这次是倒了大霉，皇上下旨严查着火原因。夫人，最近发生这些事情，都是有人事先谋划的，他们一步步想置辅国公于死地。请夫人大可放心，我们飞龙密谍必将动用所有力量，帮助辅国公渡过此难关。这一回又是罪上加罪，恐怕夏巡是难逃此劫了。你先下去吧，让兄弟们都小心一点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再也经不起任何风浪。是。郡主，请您帮夏巡，帮助他渡过这个难关吧。那你找我帮忙的代价是什么呢？那你到底想要什么？我要你跟他直接断绝关系，永世不见。备轿，我要去皇宫找郡主。是，夫人。郡主，这2天辅国公出了这么多事情，难道你就一点都不担心吗？还是说郡主已经对他不感兴趣了？那些我都知道，没事。姐夫他喜欢夏巡，喜欢得很，不会轻易惩罚他的。再说，现在事情都在我的掌控中，没事的。只是，说不定现在有人正躲在家里偷着哭呢。郡主，辅国公夫人来见。真是想什么来什么。快让他进来吧。是。请。这图案怎么这么复杂呀？一朵牡丹就够了，还要旁边那些杂草和小花做什么？有这些杂草，才能体现牡丹的美艳嘛。说的有道理。谢姐姐，你看我现在正忙，你来了我都不知道。郡主，罪妇我有话想要单独和郡主说。你先出去吧，让我跟谢姐姐说会儿知心话。是。说吧，什么事儿？郡主，夏巡现在深陷凌霄帮和大报恩寺2个案件之中。如今罪妇已是力不从心，只求郡主可以答应罪妇帮助夏巡渡此难关。我可以答应郡主你的要求，从此和夏巡一刀2断。太好了！哎呦，我就知道，谢姐姐如此懂事识大体，怎么会让辅国公为难呢？还记得我上次跟你提的另外一个要求吗？明儿呢，怕你离开了辅国公之后啊，继续跟辅国公藕断丝连。这一了百了的方法，就是让辅国公彻底死心。姐姐，明儿已经对你很好了，你只要改嫁给纪刚就好了呀。不然，我命你改嫁给那些守门侍卫或者御花园的园丁，那不就更糟糕了？难道我就一定要改嫁吗？郡主要是不放心的话，我发誓离开金陵，和夏巡永世不再相见。你除了改嫁给纪刚之外，没有别的出路了。
你决定好了吗？是嫁呢，还是不嫁？罪妇全听郡主吩咐。很好。郡主，纪刚呢？纪大人吩咐过，谁都不见。哎，郡主，郡主，别让属下为难嘛。郡主，让开！郡主，大人，郡主，你怎么进来了？这是你朝思暮想的东西，要不要看啊？不要我走了。慢。你先出去，我和郡主有话要说。是，大人。这可是谢姐姐刚刚亲自写的，墨水都还没干呢。那个傻瓜为了救夏寻，果然自愿被休。不过我也顺水推舟，帮你做了个人情。郡主啊，郡主，你还是太天真了。怎么了？这封信你有好好看过吗？不就是封告别信吗？错，这是一篇藏头诗，关键词在倒数第3位。愿不离不弃。这个贱人，他竟敢骗我，把我当什么了？你在这等着，我去找他。不离不弃。郡主的吩咐，罪妇已经全部完成了，不知还有什么不满意的地方吗？你竟敢拿我当傻瓜来耍！你以为我看不出你心里耍的小聪明是不是？如果这就是你对我的态度，那我告诉你，你就在家等着帮夏寻收尸吧。请郡主一定再给我一次机会，这一次我绝对不会再欺骗郡主了。给我磕头，给我磕头，我就再给你一次机会。郡主，您大人有大量，就请饶恕我这个罪妇之前的过错吧。这样才对嘛！你早点拿出这种态度不就好了？真是跟自己过不去。我现在就去香林寺把这封信交给夏寻。你放心，这一切很快就会结束的。郡主请留步。夏寻走的时候什么都没有带，我担心他在寺庙里面受寒着凉，请郡主给他带去。
这些都是夏寻平日里爱吃的东西。郡主见到他，一定要提醒他按时吃饭，好好的照顾自己。谢姐姐，以后这种事情呢，就不劳烦您多费心了。郡主，你怎么来这儿？我猜你这儿啊，肯定什么都没有，所以我特意准备了你最爱吃的东西。怎么样，感谢我吧？坐吧。马蹄糕。谢谢和西门兄怎么样？西门兄的伤势好点没有？谢谢他是不是又到处乱跑？他有没有乱跑我不知道，不过谢姐姐让我把这个交给你。你自归家，我自归，说着如何过？我断不思量，你莫思量我。将你从前与我心，付与他人可。他这封信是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你应该很清楚呀。他这是要你休了他，从此分道扬镳呢。现在整个金陵都知道辅国公通匪，证据确凿，再加上昨天大报恩寺的一场大火，所有人都觉得辅国公要完了。谢姐姐，她只是怕自己受到牵连吧。从你被关押的那天开始，谢姐姐就成天跑纪刚那儿去。你也知道的，纪刚对谢姐姐那可是一片痴情。他们现在亲密的不得了，可暧昧了。郡主，你不要再说了。我很清楚，他不是一个薄情寡义的人。夏寻，我知道你现在很难接受，不过谢姐姐她的的确确让我把这封信一定要亲手交给你。这帮无情无义的人，你休了也罢。谢谢，我已经听说了。你真的愿意离开夏寻，嫁给我吗？只要郡主能够救出夏寻，我什么事情都可以做。我的心意，其实你应该最明白的。从我第一次见到你，我就已经喜欢上你了。但是，好像我再怎么努力，也总是比不过夏兄。当然，我要说的不是这些，我要说的是，因为我爱你，所以我不想强迫你嫁给我。
大不了我们就不去求那个徐明儿嘛。我去救夏璇，我去把那些物证毁了。我想我可以有办法。不可能。郡主他已经认定了这是一次机会，就算我最后没有按照他的安排嫁给你，他也是不会放过我和夏璇的。只有我彻底的依了他的心思离开夏璇，他才能够保夏璇一个锦绣前程。其实我还有什么好犹豫的呢？就让夏璇跟郡主在一起，而我就追随季大哥吧。我答应过郡主，不能食言。谢谢。希望此事过后，我们能常相伴，不相离。这都第3封信了，一封比一封要绝情。这女人要是狠起来啊，还真是不拖泥带水。你还在犹豫什么呀？你还不赶快随着她的心意把她给休了，好让她跟纪刚双宿双飞啊！谢谢不是这样的人。他都这样了，你还相信他呀？参见郡主。郡主日日夜夜都来陪辅国公大人，真是情深意重啊。是啊，不像有些人，自己夫君出了事，不仅1天都没有来探望，还落井下石。薛大人，用不了几日我就要第2次庭审了。我这次是两岸并移案，你不好好的去查大报恩寺着火的原因，你跑到这儿来干什么？哦，大人，这是有人从辅国公府带来献给您的。大人，要不要我先派人验下毒啊？辅国公府？不行，这肯定有诈。不用了，你下去吧。是，大人，有事您吩咐。夏璇，你真的要？纵火袭人诬陷栽赃，夫人近日和纪刚走动甚多，传闻纪府正筹备大婚。这一切都是真的。谢姐姐过惯了富贵的日子，这回也开始为自己打算，要另攀高枝了吧？你为什么不相信我？难道我们只能同甘而不能共苦吗？你想走，要改嫁都可以，可为什么偏偏是他？偏偏是纪刚？好，我就随你的愿吧，还你一个荣华富贵的未来。郡主，麻烦你帮我转告他，这是我能为他做的最后一件事了。
这可是我看着夏寻亲手写的。纪刚，我们总算是苦尽甘来了。有了这封休书，你也能正大光明地将谢雨菲迎进门，而夏寻接受了我的人情，也断然不能再拒绝我了吧？恭喜郡主，皇天不负苦心人。这夏寻绕了一圈之后，终于明白，谁对他才是真心，谁才是他的真命天女。我得赶紧把这个送到辅国公府去。我现在已经迫不及待地想看到谢雨菲的表情了。纪刚，按照我们之前说好的，你可得帮夏寻和凌霄帮撇清关系。你让他赶紧回家吧，别在那寺庙里住着了啊！太好了，谢谢，终于可以名正言顺地嫁给我了。夏寻，太傻了。我刚刚去见过夏寻了，他现在过得很好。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大难临头各自飞。谢姐姐，你说夏寻真是太了解你了，还是根本就不了解你啊？趋利避害，伤人本性。你谢雨菲更是个中翘楚，不管她和你当初多么的信誓旦旦，对于我来说，这些都不重要了。重要的是，收下吧。从今日起，你与夏寻再无关系。哎，你可别说本郡主心狠，明路还是有的。现在纪刚势头正盛，前途坦荡。虽说这锦衣卫指挥使夫人是没有辅国公夫人好听，不过你现在是弃妇一个，还有人愿意以正妻之礼迎你进门，你应该感恩戴德才是啊。好好准备吧，待你再嫁之日，本郡主一定亲自登门道贺。愿用一生的肝胆，撑一把纸伞，为你挡风雨和忧烦。在红尘湖畔，当蓦然回首，一错身前方。敢说夫妻之缘，伉俪情深，恩深义重。凡为夫妻之姻，前世三生结缘，适配今生夫妇。既二心不同，难归一意，以求一别，各还本道。结缘是结，更莫相赠；一别两宽，各生欢喜。郡主，你这地都不会扫，来来来，我教你。哦，好。恭喜郡主得偿所愿，苦尽甘来。郡主恕罪，奴婢说错话了。不，你说的没错，苦尽甘来。苦尽甘来。管家，你过来。是。郡主，你且交代下去。辅国公应谢氏所求，已签了放妻书。从今日起，谢氏已不再是你们的辅国公夫人了。怎么会这样啊？谢氏高瞻远瞩，深谋远虑，连本郡主都不得不说一个服字。辅国公府不日便有喜事，你且叫人布置起来，要做得好看一些。毕竟是曾经的辅国公夫人在嫁，不能丢了辅国公府的颜面，是吧？
是。如今休书已经送到，我也就放心了。哎，几哥，你让他们赶紧收手，尽快了结这场官司，这样我就能进宫向姐夫请旨赐婚，你也好早日迎娶谢雨菲入门呢。恐怕要叫郡主失望了。什么意思啊？灯烛两夜，宫阙月挂霜，烛影摇红寥寥星光。一人阁楼上，独醉忆他乡。夜雨听风望远方，月下离舟上，3000夜未央。闲长梦曾朝朝暮暮，连天风沙降，着你的模样。此去后，天涯路两茫茫。爱恨醒了，散了，似流沙。你我聚了，忘了几时年华。天各一方，难相忘。谁知女儿痴，谁知女儿泪，谁知女儿心为了谁？谁知女儿情，谁知女儿悲？红颜一梦，今世为谁醉？倾尽一生。